各位同学，大家好，这节课我们来学习第二节，实收资本和其他权益工具的核算。第一个大的问题，实收资本增减变动的会计处理。这里边的实收资本既包括有限责任公司的实收资本账户，也包括股份有限公司的股本账户。我们先说增加的处理，增加的一般途径。第一个是讲资本公积转实收资本或股本，分录怎么写？这太基础了。借资本公积，资本溢价，股本溢价。注意，资本公积下边还有一个其他资本公积，其他资本公积是不能够转实收资本或股本的，能够转的是资本溢价，股本溢价，必须清楚。所以分录呢是借资本公积、资本溢价、股本溢价代发实收资本或股本，那得是履行法定的程序。第二是盈余公积转实收资本或股本，借盈余公积代实收资本或股本呗。那么第三是所有者投入，比如说有新的股东进来了，我们要借银行存款等等代实收资本。当然新的股东进来的时候呢，为了保证原股东的利益不受到侵害，要让它产生一个资本溢价，把它计入到资本公积里边。另外股票的溢价发行收入也是把它计入到资本公积股本溢价了。第二个是股份有限公司发放股票股利。股票股利的问题前面都说过了，我们国家选择其中一种做法，就是内部权益结构的重分类，减少留存收益，增加股本。分录是借利润分配转作股本的股利，贷方确认一个股本。第三，可转债的持有人行使转换权，都是已经讲过的内容，借应付债券、其他权益工具把他们的账面价值充了。如果说应付利息呢，参与转股呢，还要把应付利息给它充掉。我们按照转换的股份面值代股本，差额计入到资本公积股本溢价。第四呢是企业将重组债务转资本，债务重组里边也都讲了，借应付账款等等，我们按照所转换的股份面值，就是付给原来债权人的股份面值，代实收资本或股本。那么股份的公允价值和实收资本股本的差额，或者说跟面值的差额，把它计入到资本公积、资本溢价、股本溢价。那么所偿债务的账面价值与抵债股份的公允价，抵债的自身权益工具的公允价值之间的差额呢，计入到投资收益。第五是以权益结算的股份支付的行权。那么这个内容我们教材其实并没有正式的讲解，所以一般了解。按照行权价收的钱呢，借银行存款，我们要把等待期确认的成本费用对应的资本公积、其他资本公积给充了。那么按照付给激励对象的股份面值呢，代实收资本或股本，形成的差额代资本公积、资本溢价、股本溢价。第二，实收资本减少的处理。如果是有限责任公司减资的话呢，比如说发生了重大亏损，或者说缩减了它的生产经营规模，不想承担那么多责任了，履行法定程序是可以减资的。那我们借实收资本贷银行存款等等。第二个是股份有限公司采用回购本公司股票的方式来减资，回购时按照实际支付的回购价款和相关的交易费用，要借一个库存股贷银行存款。那履行法定的程序把它注销呢，如果回购价高于股份的面值，我们要带一个库存股把它的余额充了，同时按照注销股份的面值借方充股本，形成的借方差额，先充资本公积、股本溢价，余额不足呢，我们充盈余公积、利润分配、未分配利润。那如果回购价格低于它的面值，这种在实务当中很少见的，那如果有呢，我们代库存股借方充股本形成的代方差额，
资本公积股本溢价。单选题，股份公司按照规定注销库存股时呢，对于被注销的库存股的账面价值超过股份面值总额的差额，应当依次冲减的项目，先冲资本公积，然后呢是冲盈余公积未分配利润，选项 2B 是正确的。18年的单选，说长江公司呢于2017年的1月1日以每股25块钱的价格发行了1000万股普通股股票，你说怎么做账？我们收的钱呢他们两个相乘呗，借银行存款，那么股份的面值每一股呢是1块钱1000万股，那我们贷股本是1000万元，形成的贷方差额把它记录到资本公积股本溢价，分录在这儿呢，借银行存款25000，贷股本是1000，我们贷资本公积股本溢价呢是24000。回来那2018年的3月底说公司以每股20块钱的价格回购了其中的300万股股票并注销，我们回购这个环节用20去乘300的结果是6000，借库存股贷银行存款，那注销时呢，我们要把库存股的余额6000从贷方冲了，那么按照所注销的股份面值300万股每股面值1块钱，所以借方我们冲的股本呢是300，形成的借方差额是5700，先冲资本公积股本溢价够不够冲呢？我们之前呢股本溢价有24000呢足够冲减，所以不涉及到冲留存收益问题，因此呢我们借方冲资本公积股本溢价是不是就行了？接着说，假设2017年1月1日至2018年3月31日期间公司没有发生任何其他权益性的交易，就是所有者权益没有发生改变，则该回购并注销股份的事项对长江公司啊2018年末所有者权益的影响金额是多少钱？我们刚才已经分析过了，回购并注销冲资本公积就行了。那 A 呢导致未分配利润增加，胡说八道。 B 呢是导致年末资本公积股本溢价减少，正确。 C 导致二某18年末其他综合收益增加，胡说八道。D 导致二某18年盈余公积减少，不涉及到冲留存收益问题，所以这个题的正确答案是 2B 这个选项。当然这个题站在考试的角度，为了节省时间，没有必要通过编分录通过计算来找答案，我们直接怎么样，直接按照处理原则来判断就行了。这个借方差额呢是先冲资本公积啊，先冲资本公积，不管是借方差还是贷方差，我们都是先动谁？资本公积。如果是借方差，这叫冲资本公积，如果它的余额不足了才涉及到冲谁呀？盈余公积的问题。那你看看我们这个题，这个题跟未分配利润其他综合收益这个都没关系，不可能导致未分配利润增加，即使形成贷方差额我们也不贷未分配利润呢，我们贷的是资本公积，那这肯定是错的呀。另外 C 导致其他综合收益增加跟他什么关系？没关系啊。剩下的是 2B 和 4D 这样两个选项，一个呢是资本公积，一个是盈余公积。如果说这个题是多选题，有可能他们两个都是对的，那前提条件的是资本公积资本溢价股本溢价余额不足，那这两个就都涉及到冲减问题了。但是我们这个题是什么题？看我们这个题可是单选题啊，那单选题什么意思啊？就意味着 B 和 D 这两个选项只能有一个是正确的，你说选谁呀？说了这个借方差额我们先冲谁？先冲资本公积，所以这个题的正确答案是什么？是 2B 吗？所以我们税务师的题目啊，就是有很多题目都有速算的技巧，看你是不是一个有心人。当然我作为老师，作为你们的主讲老师，你们啊喜爱的龙哥，我要尽我最大的能力把速算技巧呢有的都给大家找出来啊，当然我没找出来的你们自己怎么样也要去努力发现。这个题讲完了，第一个大的问题就给大家介绍这么多。那么第二个大的问题是其他权益工具的账务处理，
先说其他决议工具处理的基本原则。其实这个科目是我们的老朋友了，前面都已经见过了。那么对于归类为权益工具的金融工具，不论它的名称当中是否包含债，且利息的支出、股利的分配，我们都应当作为发行企业的利润分配，就是按照利润分配原则处理，就是贷应付股利借利润分配。即便是永续债也要这样做，为什么？因为把它归类为权益工具了。那么其毁购、注销等等作为权益的变动来处理，比如说将来把其他权益工具买回来，如果产生差额了，你说怎么做？那调资本公积啊。所以他说作为权益的变动来处理，包括注销也是，一旦有差额了就调大众情人资本公积。那么对于归类为金融负债的金融工具呢，不论它的名称当中是否包含股，其利息的支出、股利的分配，原则上要按照借款费用来处理，就是要贷一个应付利息了，包括优先股也要贷应付利息。为什么？因为你把人家分类为金融负债了。借方呢，如果符合资本化条件，就计入到相关资产的成本，如果不符合资本化条件呢，就把它计入到财务费用内。所以下边说了，包括回购赎回产生的利得损失都是计入到当期损益。有一天比如说把它赎回了，把它回购了，假如说产生差额了，产生利得损失了，记到哪里去说吧，科目叫财务费用。提示：金融工具的发行费用，如果分类为债务工具，按照摊余成本计量呢，要把它计入到计入到这个债务工具的初始计量金额。具体来讲，做账呢是把它做到应付债券利息调整里边，影响了它的期初摊余成本。那么如果说把它分类为权益工具呢，从权益当中扣除，做账呢是冲减其他权益工具。下边我们说双方的账务处理，重点呢是关注发行方这边的处理。如果说把金融工具优先股永续债分类为债务工具，并按照摊余成本计量呢，我们在发行环节收的钱呢借银行存款，那么贷方面值部分呢要贷一个应付债券面值，应付债券优先股永续债等面值，差额把它计入到应付债券优先股永续债利息调整里边。那么后续计量资产负债表日，那就参照普通的公司债券处理呗，用期初的摊余成本乘实际利率算出来每一期的实际利息，借财务费用、在建工程等等，用面值乘票面利率，我们算出来票面利息，贷应付利息或应付债券优先股永续债应计利息。差额呢，就到及应付债券优先股永续债利息调整的摊销额了。那如果说把它归类为权益工具，发行环节收的钱借银行存款，那么贷方使用的是其他权益工具，这个总账下边有优先股永续债明细账。那么分配股利或利息呢，不说了吗？按照利润分配的原则处理，我们要贷应付股利借利润分配。那下边这个内容呢，权益工具和金融负债的充分类，这一章的这一节呀，这个内容包括我们的课程和教材都有。而我们今年的教材呢，在前一节第一节所有者权益核算的基本要求，就是金融负债权益工具的区分这个问题里边，增加了一个权益工具和金融负债的充分类。无聊，原来教材就有，你这算什么新增的内容？增加文字没什么太大意义，所以这章就是没什么变化。来，那么它的这个充分类呀，是不是得分成两种情况？一种呢是权益工具充分类为金融负债是有差额的，为什么？我们要把其他权益工具的账面价值呢从借方给冲掉，那么按照充分类日，这一天金融工具比如说优先股永续债，它的公允价值贷方确认一个什么？我们贷方确认一个应付债券呀，看到了吧，借方冲原来的是账面，这儿呢是账面价值，我们贷方确认新的是什么？公允价值。那这个分录借贷不平衡啊，
这不就有差额了吗？把这个差额计入到大众情人资本公积资本溢价股本溢价就行了。如果在借方充余额不足呢，充留存收益。第二个是金融负债，从分类为权益工具是没有差额的。为什么？我们充应付债券呢，是按照它的账面价值充，借应付债券。那么贷方呢，我们确认其他权益工具呢，也是按照充分类日这个点上的账面价值来确认。借方和贷方都是什么账面，我们借应付债券贷其他权益工具，那就没有差额了呗。问题是为什么金融负债充分类为权益工具，那我们贷方所确认的其他权益工具是按照这个点上的账面价值，而不是按照这个点上的公允价值呢？就是因为权益工具它不调整不确认公允价值的变动。这个道理呢，我在微博上写过一篇短文，就是为什么权益工具不调整公允价值变动，大家可以去搜一搜读一读理解一下啊。那第四是赎回金融工具，如果赎回的金融工具优先股永续债把它分类为权益工具了，你说咋做？在回购这个环节呢，依然使用的是库存股，借库存股贷银存，那么按照法定的程序把它注销了，我们要贷库存股把借方的余额冲掉，那么借方冲其他权益工具产生的差额依然调大众情人资本公积资本溢价股本溢价。那赎回的金融工具如果分类为金融负债呢，那我们就借应付债券把它冲了呗，付的回购价款贷银行存款产生的差额记到哪儿去？财务费用。第五，普通股以外的金融工具转普通股了怎么做？比如说可转债转股了，或者说优先股转普通股了，那我们这个优先股呢，假如之前在账上确认为其他权益工具，现在转普通股了，那就把其他权益工具给冲了呗。或者说优先股我们在账上把它确认为金融负债了，那账上叫应付债券，那借方冲应付债券呗，反正把这个工具的账面价值冲掉。那么按照转换的股份面值呢带股本，如果不足如果说不足转一股的，我们给他找点零钱是吧，带库存现金银行存款之类的，形成的差额呢就到期计入到大众情人资本公积资本溢价股本溢价了。这是发行方的处理，讲完了。那第三是投资方这边的账务处理，这边买来之后呢要确认资产，对不对？那它可能是债务工具投资，也可能是权益工具投资，到底是哪一种性质呢？取决于发行方。如果说发行方把优先股永续债分类为权益工具了，那么站在投资方的角度呢，就作为权益工具投资出列。如果发行方把优先股永续债确认为金融负债了，站在我们投资方的角度，就把它作为债务工具投资来处理。所以呢，投资方对金融工具权益或债务属性的认定与发行方是保持一致的。这样的话要根据交易的实质、影响程度、金融工具的特点，就是它合同现金流量的特征之类的，我们分别按照22号金融工具确认与计量准则、2号长期股权投资准则、20号企业合并准则，还有33号合并财务报表准则等相关规定进行会计处理。说的比较高大上是吧，我们借点地气啊，看这张表格。那我们投资方买来的优先股永续债，如果说发行方把它分类为债务工具了，我们这边是债务工具投资，就要依据什么业务模式、合同现金流量的特征确定它的分类。依据哪个准则呢？就依据22号金融工具准则。那如果是能够就是它的合同现金流是纯粹的本金加利息，我们的业务模式呢是老老实实的收取合同现金流量，就把它分到第一类也攀于成本计量的金融资产。如果说合同现金流是纯纯的本金加利息，业务模式呢是双重的兼顾流动性和收益率，
就是江山和美人呢都想要。我们就把它分到第二类，以公允价值计量，且其变动计入其他综合收益的金融资产。除此以外呢，采用倒挤的方式把它分到以公允价值计量，且其变动计入当期损益的金融资产，那就是把它分到第三类了。 OK， 如果说债务人把发行的优先股永续债分类为权益工具了，我们这边就是权益工具性质的投资。如果说在重大影响以上，包括共同共识控制，那就确认为长期股权投资啊。如果重大影响共同控制呢，相当于是对联营企业、合营企业的长期股权投资，权益法。如果是控制的话呢，对子公司投资，那就是长期股权投资，成本法。而且呢，要编合并报表的。如果说在重大影响以下的这种影响程度，不能够指手画脚，就落到金融工具准则呀。落到金融工具准则呢，要确定它的分类。按照合同信息流量特征分的话呢，那就直接打入到第三类，以公允价值计量，且其变动计入当期损益的金融资产了。当然，如果是非交易性的权益工具投资，假如说是符合权益工具定义的正宗的权益工具，是非交易性的，我们还可以在初始确认这个时点呢，把它指定为以公允价值计量，且其变动计入其他综合收益的金融资产，科目呢叫其他权益工具投资。去年的一个多选题，下列各项当中属于其他权益工具核算范围的有 A 重新计量设定受益计划净负债净资产所产生的变动，那这个是把它计入到其他综合收益里边，而且这个其他综合收益呢是不能够重分类进损益的。 B 企业溢价发行股票所取得的投资者认购款大于所占股份的金额，那就记到哪里去？记到哪里去？资本公积里边去，资本公积股本溢价。 C 呢，企业发行的可转债的权益成分是把它计入到其他权益工具，这个没问题。 4D 企业发行的作为权益核算的优先股啊，也要把它确认为其他权益工具，这个也正确。那么 4D 呢，是以权益结算的股份支付在等待期内所确认的成本费用，是把它计入到资本公积其他计入到资本公积其他资本公积，所以这个也不行了，是吧？我们这个题的正确答案呢是 C 和 D 这样两个选项。其实我在注会课上谈到一个观点，就是资本公积其他资本公积没有必要，就是没有存在的价值了。比如说这个业务权益结算的股份支付所确认的资本公积其他资本公积，我们完全可以使用谁呀？可以使用其他权益工具。那么权益法其他权益变动的那个资本公积其他资本公积呢，我们完全可以使用其他综合收益。这样的话资本公积就非常干净了，就剩下资本溢价股本溢价了。但是我们准则呢还不这么改，原来曾经讨论过，后来呢还是维持原样。这个题的正确答案 CD， 去年的一个单选，权益工具重分类为金融负债不涉及的会计科目。我们做账呢要记什么？不是权益工具重分类为金融负债吗？要记一个其他权益工具带一个带一个应付债券，如果有差额的话进入到资本公积。所以不涉及的科目是哪一个呢？是其他综合收益，选项 4D 是正确的。来，下面这个是2021年的单选题，说发行方按照合同条款的约定赎回所发行的分类为金融负债的金融工具，那么赎回日该工具的账面价值和赎回价格之间的差额应当记录到的会计科目是哪一个？我们做账呢要贷银行存款，借应付债券，如果有差额记到财务费用呗。所以这个题的正确答案是 A 选项。 OK， 这节课就给大家介绍这么多内容，谢谢各位。